话，床有咯吱咯吱的声音，就用这种三角支撑脚码。不管老旧家具维修、床具隔板、加固用它，充分利用了三角形稳定性的原理，加厚不锈钢材质，什么桌子、椅子、大板凳，用上它强度就上来了。桌椅板凳松动摇晃，床有咯吱咯吱的声音，就用这种三角支撑脚码。不管老旧家具维修、床体隔板加固，只要是直角的地方都可以使用，充分利用了三角形稳定性的原理，加厚不锈钢材质，不生锈不变形，什么桌子、椅子、大板凳，用上它强度就上来了。